第三个我们就来考虑一下就可以了，购物车数据量大以及它这个并发大的问题的一个解决，那 OK 我们来考虑一下这个问题，就是我们的购物车那个并发和什么呢，并发和数据量大的问题。哎，如果现在有这个问题摆到你面前该如何考虑，考虑这个问题首先它是一个什么问题呢，它是不是就是一个优化的问题，因为我们现在功能是做完了，那接下来是不是该做优化了，那 OK 其实它的本质就是在优化，这里面呢我们要给大家一些思路，优化的一些思路，哪些思路呢，优化，这里啊我们谈到这个优化啊，一般我们对一个系统或者对一个功能做一个优化的时候要考虑这么几点，首先呢你要先考虑这个系统的什么呢，垂直优化，垂直优化，然后呢再考虑什么呢，考虑水平优化，优化，那 OK 什么叫做 垂直优化，那什么叫做水平优化呢，垂直优化是什么，水平优化又是什么，这个大家清楚不清楚，什么叫做垂直优化，垂直优化呢就是说在我们一个什么，在我们一个单点服务，单点服务器做优化，单点服务器做优化，也就是说我们的一个什么呢，比如说我们的淘淘 cart 这个工程它是不是有一定的压力啊，我们要优化它，那优化它你首先考虑是在我们一个 Tomcat 里面先做优化，有哪些优化呢，比如说我们那个代码级优化，代码级的优化，还有我们什么缓存的优化，是不是可以添加缓存做优化，还有其他吧等等等等一些手段，是不是通过这么多一些优化手段可以提高我们那个性能，对不对，就是我们不增加机器也不增加 Tomcat 的情况下面，就一个 Tomcat 它的一个性能怎么优化，是不是先考虑做垂直优化，如果我们这个垂直优化已经做到什么呢，做到极限了，我们没法再去做优化了，这个时候再怎么办呢，考虑水平优化，也就是说一谈到优化你别上来就告诉我做集群，听明白吧，别上来就玩集群，也就是我们垂直优化已经很 OK 的情况下再考虑集群，那 OK 水平优化那就这就好说了吧，叫什么呢，一般是不是就做集群就可以了，我一个 Tomcat 比如说并发1000，那我两个是不是就2000啊，三个是不是就3000，十个是不是就10000了，明白吧，哎 OK 啊，这个呢就是什么呢，这个就是什么就是我们的水平扩容我们的服务器优化，比如说什么做什么呢，做集群还有做什么呢，一个是集群，另外一个呢是不是我们的提高我们的一个什么呢，服务器的一个硬件以及什么呢，以及我们多配置服务器呗，这样是不是也算是在水平优化，哎 OK 啊，我们把我们的服务器强悍一点，以前你是一个什么呢，杂牌机，现在搞一个什么呢， IBM 的什么这种高端服务器，它的性能是不是跟它完全不一样，对不对，哎 OK 那从这方面是不是也可以，哎很贵是不是，哎，所以说就是说你别上来跟老板怎么讲，老板让你做优化，还优化啥，买一个好服务器就行了，对吧，这肯定显然不行吧，你首先是不是要先考虑我们的一个垂直优化啊，那我们分别呢从下面的两个方向来考虑我们的什么，我们这个优化，那么我们要考虑这个优化，你是不是必须要先找出你系统的一个瓶颈啊，你都不知道你的瓶颈在哪，你优化什么呀，对不对，要必须先找出系统的瓶颈，找出系统的瓶颈，
瓶颈，找出系统瓶颈。我们来分析一下我们的购物车它的瓶颈在哪里，瓶颈在哪里。我们说过一个系统的瓶颈无非就这么几个方向考虑，第一并发，首先这个并发是指什么呢？是指 Tomcat 所接受的一个并发。你比如说我们本身这个购物车的一个请求的并发就有10万并发，那么现在你说你放一个 Tomcat 能不能承受得了？即使你把这个 Tomcat 的性能调到最优，它也不可能接受这么多，对不对啊？那 OK， 这个是不是就是我们的一个并发数啊？从一个并发数来考虑，并发数来考虑，是不是第一个方面是它？那么第二个方面，当我们的这个请求进入到 Tomcat 之后，我们可能存在哪些瓶颈？第一个是不是我们的读取数据啊？读取数据是不是分两方面的？第一方面在未登录状态下，我们读取的谁啊？是读取的 Redis， 而我们的登录状态下，读取的谁？读取是不是 MySQL？ 哎，那 OK， 你先把这个分先分析清楚，读取数据。那我们下面还有一个，除了读，就剩下什么了？是不是写呀？哎，写数据，是不是跟上面是一样的？未登录状态下，是不是写入到哪里呢？写入到 Redis。而我们的登录状态写入到 MySQL， 进入 MySQL。 那 OK， 整个是不是我们就从这几个方面就可以分析出我们系统所它的一些瓶颈可能会在哪个位置？那 OK， 这时候我们来看啊，如果我们并发数，我们要提高我们这个服务器的一个并发或者并发的一个处理能力，从哪些方面可以考虑？第一方面是不是我们可以优化谁啊 Tomcat 配置，对不对？优化 Tomcat 本身的配置，这个呢我们在明天后天吧，后天的课程里面我们会讲到 Tomcat 的优化啊，这个是一方面的优化，我们把 Tomcat 的性能调到最优。那么接下来你还有什么处理没有？并发，然后是不是我们可以，是不是可以干嘛的？升级服务器，这个是不是硬件哪些方面呢？比如说 CPU 内存。那么 OK， 你在升级服务器的时候是升级 CPU 呢还是升级内存呢？还是都升呢？你升哪个是不是要看你的服务器瓶颈在哪儿啊？还记不记得怎么看？是不是通过 TOP 来看你的服务器的负载？负载是哪一块？它是占有是决定你的服务器的一个性能吧？你比如说你的内存用的很小，比如说你给了它一个16G 的内存，它可能只用了5到6G 内存，是不是还有一大半没用？但是这个时候 CPU 已经达到70%-80%了，那么这个时候的瓶颈是不是在 CPU 啊？提高 CPU 就可以了。如果你看你的服务器 CPU 使用只有0%几或者10%-20%，那么 CPU 是不是不是你的一个瓶颈，而可能内存达到很大，对不对？这个时候就要升级什么呢？升级内存。也就是说这个硬件方面的升级呢，从 CPU 内存方面去讲，你要具体再分析，能够明白吧？具体去分析啊。OK， 做到这么两点，是不是我们就可以达到一个 Tomcat 它所能够接受最大的一个并发数，对吧？最大并发数。如果什么呢？如果我们单 Tomcat 的并发数已经到达极限了，之后干嘛了？是不是做一个 Tomcat 集群啊？是不是他们的集群来解决问题啊？ OK， 你注意啊，这就是你分析的思路啊，分析思路，你一定要按照这个思路去分析，那基本上你的应用就基本就 OK 啊，基本就 OK 的啊。来看啊，下面我们来看这个读数据。那么在未登录状态下面，我们来读 Redis， 这个时候它存在不存在问题？
那么我们都知道，我们读 Redis 数据是不是保存到内存中啊？也就是它的数据的读取其实是性能方面是可以有一定保障的，也就是说它的读取的性能是不需要做考虑的，对不对？哎，就什么呢？我们的读取性能无需考虑啊，无需考虑啊，或者什么呢？这叫什么呢？最后考虑，就是你其他可能不能再做一个升级了、优化了，那最后再考虑它，啊，最后考虑它。那么 OK， 那么虽然它的读取性能你不需要做任何考虑了，但是 Redis 是不是其实存在一个单点故障问题？什么意思呢？是不是如果我们的 Redis 一旦宕机的话，可能数据是不是丢失了？或者说，即使数据不丢失，是不是我们可以做持久化？但是呢，但是什么呢？你数据虽然不丢，但是服务是不是要中断？是不是我们那个单点故障问题？故障问题，这里面包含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什么呢？数据持久化，我们需要把它持久化。第二个呢，需要做什么呢？做集群，就是你 Redis 要做集群，或者是做什么呢？要做主从。是不是至少做到主从啊？那么 OK， 这个是不是我们就从这个 Redis 这个读取 Redis 数据角度去考虑的这么几点？那么从这两点来考虑出发的话，那你这个 Redis 读取基本应该问题不大，基本问题不大。那么接下来就要考虑什么呢？无非就集群大小的问题了。我两个 Redis 不行，我就三个，三个不行就三十个呗，那总归就可以了，对吧？哎 ，OK， 那我们来看这个写入的问题。在登录状态下面读取还是读的 MySQL， 那么这个时候存在不存在问题？存在问题吗？哎，存在，显然存在很大的问题。这个问题是不是就比较严重了？我们直接读取数据库是不是问题就比较严重了？那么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哎，这个问题呢就是读取压力大，问题严重，对吧？严重，如何解决它？是不是可以加缓存啊？哎，第一可以加什么呢？缓存。是不是我们在读取什么？读取这个购物车列表的时候，可以给它把结果集给它缓存起来，对不对？结果集缓存起来，干嘛呢？是不是查询用户的购物车列表时，将数据缓存起来？那么将这个数据缓存起来就会存在这样一个问题，更新问题。如果用户把一个新的商品加入到购物车之后，那么你对应的这个缓存是不是要做一个更新或者做删除啊？对不对？哎，这里面要注意一个问题是什么问题呢？是数据更新问题。什么更新呢？是我们新的什么呢？商品加入到购物车，或者是什么呢？数量更新，是不是要考虑啊？那 OK， 这个是不是就第一个加缓存可以解决我们读取 MySQL 的一些问题？那如果加了除了缓存或者啊，我们还没有其他一些方案来解决这个问题？哎，是不是读写分离？写是不是要下面这个去写？而读是不是从我们从库去读啊？我是不是可以实现什么一组多重？我一个 MySQL 不行，那我就多搞几个重库，让你去读，这个时候性能是不是也有保障啊？对不对？哎，那么 OK， 那么这个时候是不是就是我们所分析的一些策略啊？那么 OK 啊，那么接下来我们看这个写，那我们现在把数据写入到 Redis， 性能是不是基本上也不需要考虑吧？是不是也就是我们的写入数据的性能，哎，基本无需考虑。那我接下来考虑什么呢？是不是跟上面一样要考虑什么呢？单点故障问题，这个是不是也需要去考虑这个问题啊？那么 OK， 我们看数据库，那么数据库写入是不是也会存在问题的？啊，写入数据库的问题在哪里呢？
是不是可能当我们这张表里面的数据变得非常庞大的时候，是不是在写入的数据会变慢，而写入速度会变慢？哎，这里面要注意，第一个就是什么呢？是我们的插入什么呢？插入数据，插入数据变慢，哎，也就是我们写入数据变慢了。那 OK， 针对这个，是不是我们可以做什么呢？做针对 MySQL 做优化，是不是针对 MySQL 来做优化？对吧？针对 MySQL 来做优化，那 OK， 插入慢，那还有什么呢？还有什么解决方案没有？我们是不是可以干嘛呢？可以对数据做什么呢？是不是可以做分表了？我一张表存储这么多数据，你写入是不是肯定很慢？大家知不知道为什么数据大了之后，当你写入数据就会变慢呢？这个是为什么呀？啊，除了硬件方面的原因，除了 IO 读写的原因，为什么一张表当你数据小的时候写入很快，当你数据变大的时候写入就很慢呢？写入数据干嘛要读呢？哎 ，OK 啊，其实写入数据变慢的一个原因就在于什么呢？就在于你要重新再创建这个索引，它要维护这个索引，索引其实也要在写入数据啊。你不只是写入我们的数据，而且要写入索引，这个时候就会变慢啊。这个呢，我们讲这个 MySQL 优化的时候还会再讲到啊，再讲到。那么 OK， 分表，我分表存储是不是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对吧？那 OK， 这里面但是你要注意什么问题呢？当你分表之后要注意什么呢？查询问题。查询问题就是说你一定要能保存这个人保存到这些表里面，你要从它里面去查找到啊，查找到。那 OK， 这个就是一个分表。如果分表还是不能解决问题，那干嘛呢？是不是分库啊？是不是分库？对不对啊？啊，是不是有一个分表？分表是不是在一个 MySQL 里面有多张表？是不是多张表？那么分库是什么意思呢？是不是可以在一个 MySQL 里面去创建多个数据库来存储？那么 OK， 分库呢，其实往往呢又有两种分法。第一种分法叫什么呢？叫什么呢？叫同一个 MySQL 实例分库。第二个呢是不同 MySQL 实例分库。这两个大家能不能够理解是什么意思？什么叫同一个实例呢？是不是我们在服务器里面启动一个 MySQL 服务器，这个是不是就属于一个实例？对不对？哎，这就属于一个实例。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在一台机器或者在多台机器上面去安装多个 MySQL？ 那我是不是在一个 MySQL 里面就创建一个库？那我多创建几个，多安装几个 MySQL， 是不是多个库是不是就出来了？哎，下面的就是什么呢？其实上面的这个呢，就是什么呢？就是一个 MySQL 服务多个什么数据库，能看懂吧？而下面的这个呢，是什么呢？多个 MySQL 服务多个数据库。那 OK， 你们现在应该能够判断出这两个分库下面谁的性能比较高？第一个。那显然是第二个吧，是不是我多安装几个 MySQL 服务性能是不是高啊？其实这里面涉及到什么问题呢？就是什么呢？是多进程的性能高还是单进程多线程的性能高？大家能不能够理解这个问题啊？你看这个一个 MySQL 服务里面装多个创建多个数据库，是不是就相当于在一个进程下面有多个线程啊？而下面的这个是不是有多个进程啊？线程是在一个进程内部调用的，而一个多个进程是不是在操作系统级别的？你想哪个性能高？显然是多进程吧。哎，显然多进程。OK， 是不是讲了这么多一些考虑点啊？那 OK， 根据这个插入速度变慢，我们展开了下面这么多一些讨论，对吧？那 OK， 我们再来分析，插入速度慢，除了这个插入速度慢，还有什么问题没有？我们写入 MySQL。还有什么问题没有需要考虑的？
是不是你必须要考虑到一个什么呢？是不是单点故障问题啊？是不是还要提这个单点故障？因为即使我们做了主从，那么主是不是只有一个呀？如果这个主库一旦挂掉的话，那么你的整个写操作是不是就挂掉了？对不对？那么 OK， 是不是要考虑这个单点故障？那么针对这个单点故障，又该怎么做呢？哎，其实 MySQL 呢也提，是不是买杯的意思去了？MySQL 提供了什么呢？集群，啊，集群功能。OK，MySQL 呢也有集群，是这个地方是不是也可以做集群啊？那 OK， 是不是针对我们上面的一些问题，是不是做了这么多一些考虑啊？那 OK， 这些呢其实呢都是给大家提供了思路，那并没有告诉大家具体怎么做。然而你们是不是以后在项目中根据什么呢？不同的瓶颈，是不是就可以采取不同的一些策略了？OK 啊。